不然今天来说明这个 PNP 和 NPN 感测器，以及这个 PLC， 要安那来做这个连线吼。啊，咱要说明之前，咱先有一个共识吼，咱先来看左手边这一个图吼。我们的任何一个电路，一定要有一个高电位，然后佮有低电位。你有高电位，有低电位的话，安尼就会产生一个电位差。这个你啊，咱若有电位差的话，吼，这个电伊就会使开始漏啊。好，啊，咱过来看这个右手边吼。右手边这个是这个 PLC 的内部构造图吼，内部构造图咱即卖注目的都是遮，伊遮有一个光电耦合，咱的这个输入端吼，输入端伊是靠这个光电耦合作动，啊作动的时阵，伊就会带动这个右手边这个 Y 接点，这是输出吼，输出就是咱遮莫达啦，遮迄个电灯泡啦吼，哦，你这个光电耦合左手边这一个如果作动，伊就会带动这个输出端。哦，伊的动作吼，所以伊即摆因 PLC 拢安那些哦，比如讲即摆这 X0 接点，因为咱的 PLC 面顶有足侪输入端、足侪输出端的吼，啊，假设讲我这个输入端 X0 作动的时候哦，然后伊就会带动我这个 Y0 的作动。好，啊，咱即摆实际来做一遍这个 PLC 伊的接线吼，正常来讲，我因为咱台湾大部分拢甲日本是相共的吼，哦，咱的伊的接法拢是先甲这个。哦，只有一个电源24伏诶，哦，电源24伏伊会甲正的接来这个公共端公共点的地方，哦，然后咱这个公共点你来看，这正诶，然后一直到这个光电耦合，这嘛是正诶，哦，啊，然后这边嘛是正诶，诶，啊，负诶伫倒位，哦，因为这边咱诶线未接，这线未接，所以伊这嘛是断路的情况，哦，伊无形成像左手边这一个回圈，哦，所以我这嘛要安怎做，我这嘛就是讲，哦，假设我这嘛我只有一个开关。啊！我这个开关，我都是爱来个接负的，爱来个接负的，接零负的地方，接零负的地方吼。啊，即摆我把这个开关啊，甲切落的时阵，哦，你这个开关你甲切落的时阵，安尼就正啊，然后负载都是咱的这个光电耦合，然后这边都是零负，哦，安尼就是甲左手边这个一样的，哦，伊就形成一个回圈啊，安尼就是这个 X 零伊就作动啊，啊，然后 X 零作动，哦，咱再来指定讲 Y 零，哦，比如讲 Y 零，我是接电灯泡，啊是接这个莫达，哦，再来指定这个 Y。这个输出端，吼，以便啊做动，好。哦，啊，咱要说明之前吼，咱过来讲一遍吼，因为有个人客伊个是二三十年前的这个旧机啊，啊，旧机啊，伊这个光电感测拔出来的时阵吼，1996年以前的，哦，伊个正，伊个正是红色，然后伊个零是黑色，然后伊个这个输出是白色，哦，可是有个人客即摆拢有个拢会要求买这个，哦，啊，然后咱啊客这1996年以后的人客拢会讲，啊，你哪会乌白搞我换？迄毋是乌白换，因为即款的已经无做啊。哦，因为 ISO 里1996的规定啊，正的爱用茶色，然后这个零辅爱用蓝色，哦，这日本的青 RO 就是咱这个台湾这边讲的蓝色，哦，啊，然后你的处理哦输出都是用黑色，好，啊，咱们来讲这个 PNP 和 NPN 感测器的接法，哦，哦，我先来讲这个日本机台伊的接法，啊，拄啊咱有解说的日本机台都是拢习惯甲这个公共电来接正极，哦，好。啊，咱要讲进前，咱过来复习一遍这个 PNP 和这个 NPN 吼。我左手边这个是 NPN， 啊，咱前啊，咱有讲 NPN 和 PNP 拢哪像你看电视同款的哦。我咧看电视的时阵，我这个电视一定要先插头嘛，哦，啊，你即马看这个箭头，这个箭头就是咱的插头边啊插吼，哦，啊，我即马先甲这个正的，因为箭头是向这嘛，啊，我假设讲我这个箭头就是电流方向，所以这边爱接正的，哦，啊，然后这边当然都是接零负的所在啊，哦，安尼。你把这个电视插落啊，这个电视就开始 standby 啊。啊，这个电视 standby， 我要安怎看电视？是不是我遥控爱甲切落？啊，我切这个遥控，哦，咱切这个遥控，是不是就拿这个光电感测器去照着物件嘞？吼，哦，所以这原本有一个匝道开关，哦，啊，你即马照着物件，这个开关都关落啊，哦，这个开关关落，哦，啊，关落以后就变安尼啊，关落就变安尼，哦，啊，然后咱来再看咱的 NPN 吼，原本这边是零伏。哦，啊，所以这零伏，哎，这关落以后，这边嘛是零伏嘛，因为这拢零嘛吼，所以 NPN 是啥 ？NPN 是啥 ？NPN 都是提供零伏的物件，零伏特的物件。好，啊，咱过来讲变这个 PNP 吼 ，PNP 我嘛是拢先看这个箭头吼，先看这个箭头啊，甲看电视同款，咱先把这个电视的插头甲插落，啊，你电视插头插落的时阵，哦，这边接正。哦，啊，当然这边就是接零伏哦，安尼伊就有一个电位差，你有一个电位差，这电就开始漏啊。啊，这电开始漏的时阵，代表讲我电视已经甲切落啊，插头已经甲插落啊。插头插落以后，才有一个匝道开关，就是伊也未作动。啊，啥物时阵会作动？就是我的感测器去照着物件的时阵，啊，咱感测器照着物件的时阵，这个都关起来啊。哦，啊，关起来以后，这边就通啊。这边通以后，因为这是提供正的，所以 PNP。
TMP 这个物件，伊就是提供震的，提供震的。好，哦，啊，咱即马来看这个日本的这法吼，日本的这法哦，多咱有讲，伊习惯甲这个哦，只要有一个电源供应，这个电源供应，他们习惯把这个震的接来公共点，公共点，然后这个公共点，因为这是震的接来公共点，所以这边是震的，震的，哦，到这个光电耦合嘛，震的，震的，震的，哇，啊，到这以后怎啊无路好行啊？因为伊在跟断路啊，因为咱啊袂甲接物件嘞，哦，啊你即马是在提供负的下伊嘛，因为你提供负的下伊，哦，你这震啊，然后经过一个负载，这个负载就是咱的光电耦合，哦，震啊，然后负啊，然后就搁靠等你啊，安尼就形成一个回路啊，哦，好，啊咱拄好讲负的是啥？零辐是由 NPN 来提供的，哦，所以咱即马接就是日本基带，所以之前上一个影片吼，咱都讲哦，日本基带爱用这个 NPN 的这个光电感测。哦，光电感测行啦，因为 NPN 伊的这个输出端伊是提供零伏，哦啊，然后你这个 PLC， 这个 PLC 伊日本人的这法，伊习惯甲这个内部甲带震的，甲带震的，哦，伊习惯甲带震，啊带震以后，你这边阁有零伏，安尼甲接起来的话，哦，安尼就会形成多咱讲的一个回路啊，哦，因为你这个 PLC 的内部提供震的，哦啊，然后你的这个光电开关，你的这个光电开关。接起来以后，你是提供零伏的哦，安尼伊就会形成一个回路。好，啊，咱的光电开关拄好讲嘛吼，茶色的你就甲接正的，蓝色的你就甲接零伏的所在，安尼就接了啊。好，啊，我即马甲这个日本伊的接法吼，咱写一个，咱用一个话吼，即安尼，然后即是一个光电耦合，光电耦合哦，然后你的这个有无？这个光电开关吼，这个是光电开关。这个是开关，哦，开关啊，未照到物件的时阵，伊是拍开的，哦，啊，然后开关关起来的时阵，哦，伊就会使提供零伏啊，因为这个零就通啊，这个零就通啊，啊 ，PLC 伊本身伊是提供正的，好，我先要讲这个，因为咱有诶侧面顶伊写 sync 意思就是代表讲，我这一个开关提供的是提供零伏，我提供零伏和 PLC 的话，安尼就叫 sync。啊，这日本的接法讲了以后，咱过来讲这个澳洲伊的接法。好，啊，拄啊，咱再搁复习一遍吼。哦，咱拄好讲电视要看进程，电视要先插接头。哦，啊，因为这个箭头伫遮吼，这咱才看做成这是电流的方向，所以正的都是接遮。哦，啊，然后零伏的都是接遮，零伏接遮。好，啊，即马这个 NPN， 哦，伊匝道啊未导通，啊未导通代表讲我的感测器啊未去照到物件，啊你感测器照到物件时阵，这个匝道就关落来啊，哦关落来。哦，匝道关落来，关落来以后，这边就通啊，这边通的时阵，零伏，哦，所以咱拄好讲 NPN， 哦，我大概拢记这个 N 呐，反正 N 都是提供零伏的啦，哦，啊过来 PNP， 我注意看这个箭头，我看这个箭头，我会使想象成功，这个正极都是接接，因为电流等一下安尼流，哦，正极接接，啊然后零伏接接，哦啊你有高电位，有低电位，这个电都开始流啊，安尼这个电池插头都插好啊，这个电池插头插好以后。这个匝道开关还没关落来，匝道开关还没关落来，啊，你变哪下关落来，就是啊，这个感测器去照到物件，伊照到物件的时阵，伊就关落来啊。啊，关落来以后，这边震，所以 PNP 我大概拢会记你讲 ，PNP 就是我拢记这个 P 尔，伊就是提供正极的，提供正极的。好，啊，咱来讲澳洲基带伊的接法，澳洲基带它都习惯把这个零伏接来这个公共点，它零伏接来公共点，安尼这边零，哦，零光电耦合，零，这拢零，哇，啊零这边就断路啊。啊，等路都无回圈了嘛，哦，无咱讲的电路的回圈啊，所以你现在要给他什么？因为现在都是零嘛，所以你现在就是要给他正的嘛，你给他一个正的，哦，你给他一个正的，哦。即马 PLC 的内部 ，PLC 的内部都是拢提供零，啊，到这就断路去啊。哦，咱的光电耦合 PLC 内底光电耦合伫遮，哦，啊，到这就断路去啊。哦，啊，断路去，因为伊无正的嘛，伊老正的，这就形成一个回路啊嘛，吼，啊，所以我即马要安怎下一个正的？哦，我都爱经这个 PNP 这个，因为拄仔咱有讲 PNP 是提供正的，哦，啊，所以我即马都爱甲 PNP 这个信号的所在来接来 X 零的所在，哦，啊，然后甲这个咱有茶色的这拢唔免考虑，茶色的都是接正的，啊，蓝色的都是甲接零伏的所在，哦，啊，然后这边，哦，咱拄仔有讲 PNP 是提供正的，哦，提供正的，哦，所以这个也示意图就是安尼吼，安尼，哦，这个就是 PNP。啊，但 PNP 伊照到物件的时阵，这个就关落来啊。啊，关落来以后，才就形成一个回路啊。好，这一个开关，它所提供的是提供这个正极的
哦，所以这里车内底，伊这都是写 source。哦，所以这个 NPN 伊的这个是 PNP 哈、哦、，PNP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 PNP 伊的线路 ，PNP 伊的线路都是咱大部分拢叫 source， 然后 NPN 伊的线路 ，NPN 伊的线路哦，大部分咱就叫做 sync，S-I-N-K， 好。啊，正常咱真正咧做工课无啊复杂啦，正常吼、哦，正常都你光电感测器。安怎拔落来？啊，你都安怎甲倒落？啊，要拔落来之前，线颜色啊记啊清楚，安尼就好啊。安怎拔落来？安怎甲倒落就好啊。好，假设你即马拔落来时阵，线也无甲看清楚，线无看清楚嘛，足简单嘞，足简单嘞。因为你只要用电表哦，你用这个电表来量这个 X 点的所在。哦，假设你即马要接个 X 点，你用电表来量这个 X 点。你如果量到说，啊，拢零呢，拢零，啊，你拢零的意思代表讲你遐一个正的嘛，你遐一个正的。啊，咱拄好讲嘛。PNP 就是提供证的，所以你即马这个 sensor 你去买的时阵，你都要甲讲我要 PNP 的。哦，假设你今仔你也是日本机台嘛，啊，日本机台你安怎量？你甲量拢是量证的，量出来拢是证的。你量这个 X 点的接点，哦，你用电表来误这个接点，啊，量到的是正的，量到的是正的，代表说你要提供给他一个零伏，你要给他零伏，它才会形成一个回圈。哦，安尼 ，NPN 都是零伏的。哦，啊，正常咱也是台湾哦，你也不是讲买欧洲机啊。台湾机啊，日本机啊，反正咱台湾足侪是甲日本相共的啦。反正去的时阵，人啊，你问讲啊，到底要用 PNP 的 sensor， 还是要买 NPN 的 sensor？ 哦，正常来讲，包括80%-90%，咱拢拣这个 NPN 的 sensor 就对啊。好，啊，今日咱就先讲这个 PNP 和 NPN 的交换哦。啊，下一次我想要讲的，就是讲这个马力规划哦。啊，比如讲我即马新工厂的时候，我要请电要请偌济，哦，咱来说明这个电力的问题。